嘿、hey, 大家好，欢迎回到 Axton。 今天咱们来聊一个超牛的动物，它是地球上最古老的动物，无论是严寒辐射还是把它剁成馅都杀不死它，而且是它改善了地球的环境，使得生命开始蓬勃发展。你肯定想不到它是什么，我在以前甚至都不知道它是一个动物。 6.4 亿年前，地球是一个和现在完全不同的星球，当时的条件相当的恶劣，根本不适合居住。首先非常的寒冷，据估计在赤道的温度是-43°，而在两极则是-130多°，简直比现在的火星还要冷。要知道火星的温度是在27°到-143°之间，难怪大家现在觉得火星是一个可以去移民的地方。由于极度寒冷，整个地球它可能都被冰川覆盖，科学家把这个阶段称作雪球地球，这是一段很严峻的冰河时期。即便如此寒冷，生命依然存在。我们所知道的一些古老的动物就是在这一阶段出现，其中有一只超级硬核，极其神勇，因为它们是打不死的。在大自然引发的每一次灾难和每一次大灭绝的事件当中，它们都挺了过来，这就是它们今天依然生活在我们中间的原因。这些动物就是海绵。也许你曾经用它们洗过碗、搓过澡、擦过汽车，不过放心好了，现在咱们用的都是合成海绵。但是在合成海绵出现之前，人们用的确实是海里的海绵。这些海绵由潜水员们冒着生命危险从海底采摘，之后一袋一袋的海绵被抬到船上，人们把这些海绵清洁之后再晾干。当船只装满海绵之后，它们就会到集市上被拍卖掉，之后呢，这些海绵被修剪分类，然后出售给公众。感谢合成海绵的出现，拯救了无数的生活在海洋当中海绵的生命。海绵看起来它像一种奇怪的植物，但它实际上是一种动物。咱们先看看它的生命力有多么的强悍吧。首先，它们能在-80多°的环境当中生存数月，它们的年龄超过了20000多岁。而这种有着奇怪名字的海绵，它已经生活了6500万年，生生把自己活成了化石。另外，高剂量的辐射他们也不怕，相对于人类，他们可以承受5倍的致命辐射剂量。还有，他们在20倍的地球重力的环境下也依然可以存活。不过很奇怪，科学家为什么要给海绵做重力测试？难道是计划要把活着的海绵给送到太空去吗？不过比起他的终极技能来说，上面这些都是小菜一碟，他可能是地球上唯一一个剁碎了还能满血复活的动物。即便你把海绵打散粉碎成细胞，海绵细胞会重新的聚集成团，重新组成海绵。这简直就像是把那个香肠放到绞肉机里面倒着转，还能给转出一只猪来。海绵的这种能力被称为重聚集。咱们来看一下北爱尔兰阿尔斯特大学的研究人员用淡水海绵做的演示。首先把海绵切碎，然后放到试管里，再加上一些水，之后旋转试管，让海绵彻底的分离成单个的细胞，之后再把它们倒到培养皿当中去。大家可以看到，这些细胞重新聚集在一起，最终再一次组成了海绵。海绵之所以有这么强悍的再生能力，是因为所有的海绵细胞都可以在一定的条件下转换为任何一种细胞。这种超能力叫做全能性。我们熟悉的干细胞就是具有全能性的细胞，这种细胞可以分化为各种不同的细胞，比如免疫细胞、红细胞、神经元细胞等等。海绵的这种能力在动物界也算是独一无二的，因为大多数的动物只有受精卵或者生殖细胞被认为具有全能性，而海绵就好像是全身都是干细胞。你对海绵的了解估计除了洗涤用品就是这个穿着裤子的黄色正方形。海绵是一种没有任何器官的多细胞动物，它们生活在海底，附着在一个表面上，只不过它们不能走路，它们也有各种的形状和尺寸。最常见的一种就是珊瑚礁上的桶状海绵，它们可以长得比一个人还要高。海绵吃东西，它主要靠的是一种独特的细胞，叫做领细胞。领细胞有鞭毛，而利用鞭毛呢，领细胞就可以搅动海水，形成水流，从而吞食水流中的浮游生物，吸收氧气，同时排除废物和二氧化碳。它就相当于一个天然的水过滤器，
可以吃掉像细菌一样小的东西。一立方厘米的海绵每天可以过滤20升水。研究人员用染料呈现了海绵过滤的水流的情景。海绵可以通过有性或者无性繁殖，当然由于它们没办法走路，所以它们也没有办法聚在一起进行繁殖。所以通常雄性海绵会把精子释放到水流当中，然后这些精子会自己去找到雌性海绵。在视频开头咱们提到了雪球地球，目前认为地球实际上被动过两次，一次是在 7.16 亿年到 6.81 亿年之前，另外一次是在 6.5 亿到 6.35 亿年之前。至于为什么地球会被冻成雪球，以及到底被冻过多少次，目前还存有争论。当时大多数的单细胞生物是需要光合作用的，比如蓝细菌和浮游植物，它们需要光才能生存，也因此生物学家提出冰川期的地球更像是一个冰雪球的原因，否则如果不透光的话，生命就灭绝了。在中国曾经发现的最古老的海绵化石是在6亿年前，在阿曼的岩石当中也发现了 6.4 亿年前的海绵存在过的化学踪迹，这就说明尽管当时地球是一个雪球，海绵肯定是存在的。但是当时除了严寒之外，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海洋当中基本上没有氧气，而很可能是海绵改变了这一切。虽然大气中的氧气在24亿年前就有了，但是海洋中的氧气却很少，基本上来自于生活在表面的蓝细菌。海绵它则是生活在氧气含量极低的海底。由于海绵主要是吃小的浮游生物，比如当时充足的蓝细菌，还有就是蓝细菌生长所需要的一些营养物质。那么吃掉这些制造氧气的小细菌，你为什么能产生更多的氧气呢？这是因为通过有选择性的吃掉这些小细菌，海绵就可以为其他更大的能够进行光合作用的细菌腾出空间。实际上化石记录显示，在第一次雪球地球结束的时候，大约 6.6 亿年前，蓝细菌就不再是主要的氧气制造者了，被一种更大的新兴的藻类植物海藻所替代。那二者对海洋氧气的贡献有什么不一样呢？蓝细菌主要是在海洋的表面附近，当它们死后，那些清除细菌，就是类似于食腐动物的细菌，它就会吃掉死去的蓝细菌，同时又消耗掉所有的氧气。而海藻死了以后，它会沉到海底，蓝细菌又被海绵吃了不少，这就会导致那些清除细菌们最终被饿死，从而氧气就得以在海洋当中聚集。当 6.35 亿年之后，冰层融化以后，托海绵的福，海洋变得更加的透明，更加的富含氧气。到了 5.8 亿年前，海洋中已经有了充足的氧气，从而使得更多更大的动物出现，地球也终于迎来了寒武纪时期生命的大爆发。好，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评论并关注，谢谢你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